么各位，我们接下来在认识了这些皮革种类之后，老师现在呢要跟各位介绍，就是我们用牛皮来做这个手拿包，那会需要到哪一些工具呢？在这个桌面上你所看到的是属于我们如何裁下我们需要的这一个牛皮的部分来做手拿包。首先你会制作一个版型，那这个版型就是我们方便我们去取下我们牛皮这个我们所需要做的手拿包的部分。比如说你现在在桌面上所看到的这个就是透过板皮我们所裁下来的皮革的一个样板。那接下来还会有需要什么样的工具呢？你有了版型之后，你就必须在这一个皮革上面做划线定位动作，以方便你裁切。这时候你会需要像银笔这样子的东西。那银笔主要是它是银色的，那画在深色的皮革上面是比较容易看得到，然后来做裁切的比如说老师把这个版型放在这一个皮革上面，我们可以透过银笔来定位划线。那如果你没有银笔的话，你可以透过圆珠笔来画线。不过圆珠笔呢，各位千万要记住我们不要画在这个皮革的正面，你要画在这一个皮革的背面。像老师在这边就有在皮革的背面呢，透过圆珠笔来画，因为主要是你裁切下来这一个圆珠笔的这一个颜色才不会在我们的皮革正面上面留下痕迹，因为它是不容易去除的。好，那接下来呢，当你画好了我们的版型之后，你就必须要把它裁切下来。现在手上拿的这个是专业的裁刀我们可以透过这个版型的一个定位，然后来做裁切的动作。那如果你家里没有裁刀的话，那其实上你可以透过随手可以拿得到的美工刀或者是剪刀，我们来做这一个裁切的动作。那这一片呢，则是我们的裁刀，因为裁刀用久了之后它会钝掉，我们可以利用这种替代式的这一个裁刀片来更换我们的裁刀片。这一块则是我们的去胶片，它主要就是在清除我们在皮革上面，我们透过这个银笔的所画的这个线条或者是定位，我们可以透过去胶片来把它轻易的就把它去掉了。但是圆珠笔是没有办法透过这个去胶片来去掉。你也需要这一个铁尺来辅助你做这一个裁切的动作，方便我们把它压平以及做裁切的动作。那另外呢，各位要注意的，你的裁切会需要一个切割垫，因为呢，我们的皮革它是会比较厚，你必须要用力的去裁切，所以如果你没有切割垫，你很容易因为一用力就把这个桌面给切出这个痕迹出来，破坏了这个你的桌面。那以上这个部分是属于我们在裁切皮革的工具上面的一个介绍。在这一个单元，老师要为各位介绍的是皮革背面的处理。在桌面上这两块皮革，如果皮革的背面没有经过处理的话，它摸起来是毛躁的，而且是非常容易掉屑的。比如说像这样子的一个部位，那只要你进行过背面处理，就会像这一块皮革一样，它的背面是平滑的，而且不容易掉屑。皮革的背面处理，它所需要的工具有床面处理剂，还有刮刀，以及丝刮布，还有磨边器。可以透过刮刀挖取床面处理剂，进行大面积的一个涂抹。如果是小面积的涂抹，我们可以透过丝刮布沾取床面处理剂，以绕圈圈的方式来进行
涂抹。至于皮革的边缘，我们可以透过磨边器抹上床面处理剂之后，来进行涂抹平整。如此，我们就可以完成一个皮革背面的处理。在这个单元，老师要介绍的是我们要打洞手缝洞口如何这一个打洞而会使用到的一个用具。首先，在我们的皮革粘合之后呢，一般来讲边缘它都是呈不规则状的。我们可以透过研磨棒来把皮革边缘进行研磨整平。或者是利用三角研磨器。三角研磨器它比砂纸研磨棒来的比较耐用，使用比较久。三角研磨器也是一样，我们可以放在桌面上来做磨平的一个动作。在三角研磨器研磨边缘完成之后，我们就会利用分规来进行边线的一个定位。首先，你会需要铁尺。那么分规，老师目前调整为3mm的一个间距。我们只要轻轻的沿着这个边缘来画就可以了，就一个很轻的一个边缘线。在分规这一个定位边缘线之后，我们必须利用零展来轻轻的定位我们的孔的位置。此时就会再需要木锤来打洞。我们之所以会使用木锤的原因是，木锤它比较不伤我们的器具。以上是老师所介绍的在我们定位洞口所需要的器具。在这个单元，老师要教各位的是皮革的粘贴。那皮革为什么需要粘贴呢？主要是我们在手缝皮革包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先打洞。以这一张皮为例，各位可以看得到，这已经是打完洞的皮革。主要是因为当我们要把两张皮给缝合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就必须透过粘贴，才能够把它打得精准。老师目前在左边这一块皮是还没有打洞的皮，我们可以透过像双面胶、白胶，或者是橡皮胶来进行两张皮的粘合。像以双面胶，老师会建议初学者你可以使用双面胶。主要是双面胶，当你在粘合的时候，如果没有粘合好，你可以再把它给撕开，再处理。白胶则因为它的这一个特性，我们比较不好涂抹。橡皮胶的粘性非常黏，所以如果你没有办法把它涂抹好的话，这时候如果在粘贴的时候没有粘贴好，你用橡皮胶它是没有办法撕开来的。以上是有关于皮革粘贴的用具介绍。在这个单元，老师要介绍的是手缝的时候所需要的用具。当你完成了这个皮革的打洞之后，接下来我们就是需要手缝。这里老师所准备的是蜡线。那一般来讲，皮革我们可以用棉线或者是麻线来缝制，但老师会建议初学者你买的是蜡线，因为已经不需要再做蜡的一个处理。
主要是这样子的线，它比较不会毛躁，而且可以增加线的坚韧度。那么线呢，其实上颜色很多，在你的一个包包的设计的时候，如果希望这一个缝线是比较凸显出来，你就可以选择对比差比较大的颜色的线。如果你希望的是比较低调，你就可以选择跟你的皮革的线比较接近的颜色。那么在针的选择上面，对于初学者，老师会建议选择的针是属于比较钝的针。那么老师手上的这一根针是属于中针、中号的。至于这一个打火机，主要是当我们在手缝末尾结束的时候，你必须要透过打火机做一个结尾。以上是在手缝上面所需要的用具。